胡志偉議員，主席我發言咧都係反對呢個納入嘅。財政預算案最根本嘅問題咧，就牽涉到成個理財嘅哲學。但呢個理財哲學咧，喺呢個財政預算案裏邊，大家見到特區政府嘅做法係派錢都派得衰過人。就算係派錢都好，都唔能夠令到政府喺派錢嘅過程裏邊咧係理順，用一啲便民嘅方法，包括咗係可以直接利用我哋嘅綜援系統、社福利系統。就唔使啲老人家、殘疾人士，佢可以係佢哋需要咧，係另外再申請。明明係有咁多資源嘅政府，但係去到呢啲咁嘅細節嘅時候咧，又似乎啊跌翻落去咧，係一個非常之落伍嘅世界。點解咧？係咪啊？理財哲學裏邊嘅第二點就係我哋見到防疫抗疫基金。都可能是財政司要管理的事情啦，咁但是派錢的時間大細超喎，嚇唔係人人都有喎。明明個疫情咧係好多人受害、受到影響、面對困難，但係又唔係即係用雨露均沾嘅做法大細超。點解要咁樣樣咧？點解我哋特區政府嘅成個理財哲學係咁騎呢嘅咧？究竟最大的困難是來自我們有錢不懂使，還是整班主事的官員那個文字未開呢？個腦袋不開，又或者你整個的考量都只是想就是眼前要怎樣樣是坐地分肥。其實這個才是大禍的一件事，因為特區政府不是屬於個別人的，是屬於香港人的。你有的資源，有的財政預算，其實都是我們香港市民多年平手抵足回來的東西的，不是你的私人金庫，不是說你走去隨隨便便就在那點帳，這個有這個沒有這樣。所以我們反對納入的最基礎的原因，就是這個財政預算案裡面所反映的特區政府的理財哲學是派錢都派得衰過人。當全世界其他國家都面對這個自己的儲備是不足夠的時候，我們有這麼豐厚的財政儲備，可以是應付到經濟困難的時候所需，但是我們就沒有善用到。這個就已經足夠呢，是反對今次財政預算案。第二，在財政預算案的辯論過程裏面，保皇黨的議員經常說，如果民主派能夠成功取得個35+，即是過半數的立法會議席，財政預算案就會被否決了，或者很多所謂的重要開支，例如特首辦的開支、警務處的開支就會被刪除了，令到政府運作不到。第一，如果政府是好地地真的照顧香港市民的利益的話，你就不會拿到一個過半數的香港市民給你零分的一種民意。不順應民意，不改善自己的施政，派錢派得衰過人，那這個就是你需要面對的一個整個社會的政治壓力。因為我們特區政府已經是沒有以人為本，沒有以香港人的利益作為最基礎的考慮去為香港市民服務。最近林鄭走去大公報做訪問，還要說如果立法會被今天的這一班在立法在內會停擺的議員掌控之後會是什麼局面。其實來到今時今日，他說得出這句話，只是證明了他是一個死不悔改的人，不理民意。所以我在修訂議案裡面提出了是要削減整個行政長官辦公室的開支，其實是做得非常之啱嘅，因為當你見到一個係死不悔改、錯咗唔認，仲要係諉過於人嘅特區政府阿頭嘅時候，香港人點會同意係俾錢佢使？講得白啲，佢早啲躝屍趌路嘅話，香港人仲會開心啲都唔定。所以我想講，其實
今時今日面對整個議會的局面，就在議會當中，保皇黨除了懂得擦鞋靠著政府之外，是沒有考慮到我們整個社會當前的民意的取向。我不知道考慮些什麼，但是如果一個社會的民意的趨向這麼清楚，是對於政府的施政、對於警暴的行為有這麼多不滿的話，你哪裡找到一個理由去幫特區政府開脫，去幫黑警暴力開脫？你不追究問題的根源，然後只是擺在一個台面上作為一個政治選舉的口號，將整個泛民、整個社會對政府的不滿就看成就話什麼勾結外國勢力啊，要攬炒啊！其實你根本就攬炒緊香港，呢、這個就係你保皇黨同埋特區政府夾埋做嘅一個好事。呢啲好事多為，我想講，所以九月份嘅立法會選舉就係要有一個好清晰嘅目的，就係我哋要令到議會係還原到係能夠真正要面向群眾。而不是只是在這個扭曲了的議會狀態裏面，藉著根本就不需要面對群眾的功能組別，可以是連同這個建制派保皇黨去壟斷議會上面的制度，令到就制度暴力帶給香港社會的傷害是比之任何事情更大。所以如果民主派能夠勝出選舉，一方面就是可以成功長嘆，志偉議員請你回到這個，我知道回來了，亦都想說就是增加的議席亦都是代表了公投結果，亦都是代表了特區政府是必須要應對和面對的問題。所以如果林鄭問，經常都問我們嘛，她說如果民主派拿了35+會是什麼局面，到時的林鄭如果還是恃著有共產黨撐腰，有30,000警員是為虎作巢的話，可以繼續示弱的話，可以推23條立法的話，繼續用軍管的形式去管治香港的話，我們當然是會必然反對、必然抗爭，而且他所面對的就是香港市民在公投之下的一個反抗的聲音。在今次的是議案，其實我們在說我們是怎麼看財政預算案，但是財政預算案亦都係反映了政府整個的管治邏輯。財政預算案如果它當中仍然係保留住香港人非常之唔信服的特區政府行政長官辦公室的開支，保留住為警隊擴規模、加武器、買裝備，不作任何的檢討。其實這個亦都反映了，就是說這個財政預算案亦都沒有將香港人的顧慮和憂慮是放在預算案當中嘗試去理順。這個亦都是為什麼民主派好，社會上面有這麼多市民大眾雖然見到特區政府派錢派得這麼壞，以前經常都說有錢派的話就塞住人把口，但是今次的財政預算案是很明顯是起了一個很大的變化。我不知道有沒有留意到財政預算案初初開的時間呢，好像、有幾好支持、但轉一頭就回落了那個民意的認受。其實這個就反映了財政預算案本身它因為不能夠理順整個社會矛盾，亦都是繼續貫徹今天特區政府的管治的態度，理財的哲學仍然都 是用一種好像分豬肉的形態去做，分給一些你覺得你的支持者，這樣的做法大家怎麼服氣呢？所以我真的在這裡想請、各位，當你考慮財政預算案的時間，我們往往都說如果我們否決了財政預算案的話，香港就會停擺了，但是這一種機制不是我胡志偉發明，不是民主派發明，是清清楚楚寫了在基本法裏面的一個機制來的。這個機制就是一種互相制衡的機制，亦都有個責任，就是要特區政府應該是要考慮到議會上面原來對整個財政預算案這麼大的不滿，對
整個社會透過議員是向政府表達對政府管治的不滿的時候，政府是要面對，這個是五十二條寫了的。如果政府是否決，我們否決了財政預算案，然後政府再交上來的修訂案又被否決的時間，那就要變成制，他要解散立法會。如果立法會的同事再當選再否決財政預算案的話，其實就特首要辭職落台。其實這個就寫了在五十二條裡面的機制，是不是這條機制不用得的？寫基本法裡面的東西是不是除了共產黨可以隨意解釋之外，我們香港人連見到字面寫得這麼清楚的內容都要面對釋法呢？不可能的事啊。而且基本法，我相信我們如果大家還是就著這個基本法所定下的是議會和政府之間的約束有疑問的話，我想這個疑問的解釋權其實最合理的就要找小平同志了。偉大的一國兩制建設，即是我們的設計師，他說得很清楚，也都定了一個方向。不過今天是走樣變形，所以我都鼓勵大家親身去問一下小平同志，問一下他基本法應該怎樣看，還是可以隨意就可以隨隨便找幾個人就說 立法的原意就是這樣，然後用釋法，那些不是叫釋法，那些叫做是扭曲，那些叫做歪理，歪曲的法例，放棄個字面的解釋，然後就插入很多奇奇怪怪有權用盡的一些安排，僭建來的。所以現在就行了一條路，輸得贏要，公理贏自我輸，這些一直都是共產黨、林鄭和保皇黨的思考角色方法。這樣做財政預算案又怎能夠是令到市民是感受到整個管治的過程裏面，我們作為一個現代的城市是應該有的一個文明的狀態，應該有的一個國際水平，應該有的一個文明水平呢？因為我們回到轉頭，就是特區政府和中央政府有權用盡嘛，貫徹全面管治權，捐窿捐罅都要找些方法，還要令到特區政府的頭林鄭講到明，中聯辦、港澳辦，他對香港的日常事務都有權去監督、去關心、去關注，講到這樣樣，這樣的做法，我們的香港特別行政區的行政長官是變成只不過一個內地的官員，那他就不應該出香港的糧，出大陸的糧，問中央政府出糧，這才合乎情理嘛。在香港為官，作為香港人的特首，出香港人的糧，他就有個責任，就要令到我們香港社會是走向現代文明，亦都要符合中英聯合聲明所定下的框架，而不是用一種隨意的解釋將香港社會、香港市民抹黑，一路抹黑，抹黑的結果是什麼？製造社會撕裂、對立，然後好官我自為之，這樣的態度，這樣的是管治的邏輯，反映了貫穿了在財政預算案裏面，就顯然是與民為敵。所以民主黨是會就著這個的財政預算案，無論是納入或者是總體的表決，我們都很清楚，我們是會反對財政預算案。我們反對的根本就是因為這個財政預算案是完全視民意為無物，在當前社會對特區政府和警部有這麼多不滿的情況，仍然是要堅持是為警隊擴容、買武器、加軍備，
呢啲係絕對不能夠接受嘅。而特首嘅表現，佢出賣香港人，成為內地政府嘅妹仔，亦都唔符合領香港糧嘅標準。梁美芬議員。